在古代希腊呀，曾经有过这样一件伟大的杰作，它的建造呢耗时12年之久，却只存在了短短的54年。如今呢，更是连残骸都不复存在。即便如此，它却位居古代世界7大人工奇迹之列，不仅成为了世世代代古希腊人津津乐道的传奇故事，更是成为了法国设计师巴托尔迪设计纽约自由女神像时的灵感源头。它就是罗德岛上的太阳神青铜巨人像。这座巨人像为何能位列7大奇迹呢？它是为何而建，又因何不复存在了呢？大家好，我是黄小熊原油八荒。根据古希腊罗马时期和拜占庭时期留存下来的一些文献中对罗德岛青铜巨人像的年薪描述。这座青铜巨像呢，是由罗德岛年都斯城的雕塑家哈里斯设计，于前292年动工，前280年完工，耗时12年之久。建成之后的巨像总高度为33米，相当于我们今天的11层高的楼房，是当时世界上最高的青铜像。其躯干最大的直径处为6米，双腿横跨在罗德港的入口处。所有的船只呢，都要经过其胯下进出港口。头上呢，戴着象征光芒的桂冠，右手高举火把。也有说巨像是直立站在港口的一边，右手呢搭在额头做远眺状。雕像的表面材料为青铜，内衬金属支架，基座呢为大理石建成。整个施工过程以青铜模块拼接与回旋式土坡法相结合的方式完成。建造巨像的其中一部分金属材料呢，来自于德米特里留下的武器辎重，而另一部分来自于罗德岛民众的赞助。那如此恢宏的雕像，怎么就能消失得无影无踪了呢？据说因为公元前226年的一场地震，让巨像从膝盖处断裂后轰然倒下，残骸在原地搁置了将近9个世纪，无人问津。直到公元650年左右，阿拉伯人占据该岛，才将这些青铜和废铁卖给了一位来自叙利亚的犹太商人。据记载这位商人利用了900头骆驼将这些金属残骸运走。也就是说这个11层楼高的青铜像在这个地方站了54年之后就倒下了。又过了近900年之后呢，它的残骸就被人当成废品变现了。而我们今天能够看到的与之相关的，只是一些前人的描述和古人的记载，而这些记载中呢，也免不了或多或少的掺入了一些作者个人的想象，以至于直到今天考古学家对于这座雕像真实的姿态和它所在的具体位置以及它的施工方式都存在种种的疑问。围绕着这些疑问学者们展开了多方的论证。有人从900头骆驼的总负重量来推算得出的结论是，以当时的科技和工艺根本就无法让一座重达180吨左右、高30米左右的巨像以双腿横跨港口两岸的姿势站立。因此它只可能是以正常站立的姿势被竖立在基座上。这也成为了现代学界的主流观点。另一方面呢，有关基座的具体地址也是直到今天都没有定论。有学者认为，无论这座巨像当时是以什么样的姿势站立，它的基座的根基一定是得非常的深厚。然而考古学家在罗德岛曼德拉港口附近却没有发现任何可能与它的基座相关的证据。还有学者根据文献记载的施工方式来论证，得出以堆回旋式土坡的方式在港口的入口处施工建造这座超过30米高的巨像。按照一个合理的坡度来计算，土堆底部的直径
最小也要达到450米。这就意味着呀，要填平几乎整个港口后才可以开始施工。而这样的施工难度呢，很显然是不可能完成的。那么结论就是，它要么是以某种未知的施工方式在港口完成，要么呢就是被建造在港口以外的某个地方。如果这座巨像的地点不在港口，那么它可能建在哪里呢？有人在港口附近的城堡的地下呀，发现了一个由巨大的砂砾岩石块组成的不明来历与用途的圆形地基，因此推测啊，这里呢极有可能是巨像曾经的基座。而德国考古学家 Weber 却认为，巨像根本就不在港口区域，而是在城外罗德卫城的山顶上俯视着整个港口。因为在山顶的太阳神神殿遗址旁边，他发掘出了一个巨大的足以支撑巨像的大理石地基。当然了，目前这一些观点啊，也都只是推论。有关这座青铜巨像的真相到底如何，我们也只能寄希望于考古工作者们的继续努力了。尽管啊，有关这座青铜巨像的谜底呢，还没有被完全的解开，但是呢，所有的相关文献都能证实啊，它是真实的存在过的。那么我们就要想了，那时候的罗德岛人为何要闲着没事，花费巨大的财力、人力和长达12年的时间去建造这样一座青铜巨像呢？原来啊，建造这座青铜巨像的起因呢，竟然与亚历山大大帝去世后他的继承人们之间发起的一系列的继业战争之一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话说亚历山大大帝啊，于公元前323年病逝于巴比伦之后，庞大的帝国呢，被4个主要的继承者托勒密、安提格努斯、卡珊德和塞琉古瓜分。各方啊都想着要在这个巨大的帝国中抢占主导地位，于是呢便上演了一系列的继业之战。公元前306年啊，埃及总督托勒密派其弟弟梅涅劳斯出兵建筑塞浦路斯，企图啊通过这里向小亚细亚扩张其领地，由此而激怒了小亚细亚的总督安提格鲁斯。安提格鲁斯随即派其长子德米特里率兵前往塞浦路斯围攻托勒密之地梅涅劳斯。沿途路过罗德岛时，德米特里按照之前的同盟协议，要求罗德岛出兵参与围剿塞浦路斯的托勒密驻兵。但是由于罗德人与托勒密向来交好而拒绝出兵，在这次战争中啊，德米特里的军队呢大获全胜。同年，德米特里与其父安提格鲁斯双双冠上了国王的称号，而其他的继承人们也相继效仿。从此，亚历山大的帝国啊，彻底的分崩离析了。次年春天，德米特里以罗德岛曾经拒绝参与围剿托勒密的战争为由，出兵4万围攻罗德城。尽管这位军事天才在这一次围城中使用了由他亲自设计的各种巨型的工程武器，其中包括大量的30多米高的工程塔和50多米长的工程锤，而仅只有7000人的罗德守城部队却凭借着顽强的意志和罗德城坚固的城墙，在实力远远不及于敌人的情况下，奋勇地抵抗着外地的入侵。这次围城之战呢，持续了将近1年之后，本来志在必得的德米特里望着这一座久攻不下的城池啊，再三权衡利弊之后呢，他无奈地留下了所有笨重的武器辎重，轻装撤离了罗德岛。至此，罗德岛人迎来了他们具有历史性意义的一场胜利。为了纪念这次胜利，并感谢罗德岛的守护神，他们利用德米特里留下的武器和辎重的金属，打造了这一座被列入古代世界奇观的太阳神赫利欧斯的青铜巨像。谢谢大家，我是黄小熊原油八荒。